嗨，很久不见。历时2年，我们的研发团队终于给出了一份令市场满意的答卷，也是我认为目前为止最具性价比的意式半自动咖啡机808。808是一款商业级别的半自动意式咖啡机，机身我们采用了304不锈钢。这一次我们采用了黑色和不锈钢原色的外观搭配，它的操作界面也是非常的简洁，仅有5个按钮：开关键、手动、热水、咖啡液单杯萃取、双杯。中间是它的一个压力表，右侧是它的蒸汽拨杆。这个拨杆它是360度拨杆，方便于咖啡师在制作的过程中能够方便的操作。下面左侧是它的热水出水管，中间是萃取卡口，右侧则是一个蒸汽管。下面我们配备了一个增高架，方便一些低杯萃取。最底下是机器的沸水盘，容量是1.3升。机器我们配备了4个大象腿，能够更好的增加机器的稳定性。水箱我们采用了3.8升的水箱，顶部有一个不锈钢的温杯区。这些就是808的基础结构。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为什么这台机子被称为最具性价比的一个咖啡机。这款机器经过我们的测试，连续出杯40杯以上的稳定工作。感兴趣的朋友们可以问我们要这个测试的一个视频。它的内部采用了新型即热式锅炉，并非传统的储水式锅炉。机内有3个锅炉独立进行操作，可以让热水、蒸汽冲煮3样同行。机内采用了 PID 的温控技术，水温精准快速响应，非常的稳定，还配备了自动预浸泡的系统，这也是商业咖啡机必不可少的一个功能。好了，废话不多说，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性能。好，我们现在开机。好，那么这台机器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